这是我刚刚提车不到1个月的 Model X， 但是今天已经是我第2次来售后修它了。第一次我来修的是它的那个鹰翼门，就这个鹰翼门打开到最后的时候会有异响，就是这个声音。这个问题我去售后已经把它修好了，后来又过了2天，我发现这个方向盘竟然也有异响，就是这个声音，烦死了！所以我今天又来特斯拉售后了，我来把这个方向盘修一下。看到这里已经有种看到家的感觉了。我今天要看你反馈的问题，主要是咱们方向盘那个，我已经把货前全部都准备好了。然后他是直接换一个方向盘。对，我们会帮你换。然后呢，我们这边呢有咖啡有零食，然后呢您都可以自行安排。那你就旁边坐一下，我相信安排。然后就在这里玩会手机等一会儿。已经帮你换了一个新的方向盘，然后后续你的用车观察一下。然后车子底盘胎压，咱们基本上新车底盘也帮你看了一下，胎压是帮你加个标准值，雨刮水也帮你加了点，没什么其他问题的啊。行，整体的服务整个流程感觉怎么样？有什么需要我们改进的地方吗？没有，满意。是，问题都得到解决了哈。来，钥匙您拿着。出去的话，从咱们这边出去，再从这边走就可以了啊。好嘞。是我给到你了哈。对。太开心了，朋友们，帮我换了一个全新的方向盘。它不仅是这个声音问题，现在已经全部修好了，更重要的是什么吗？因为这个新款的方向盘中间这个喇叭按钮，它是可以按动的，知道吧？老款的话这里是按不动的，而且你看新款的方向盘这里多了一个摄像头的按钮，你看我按一下它就可以打开这个摄像头了。太开心了，朋友们，给特斯拉的售后小哥点个赞，拜拜。